轻薄有弹性的机能衣外套产品受到 Nike 和艾迪达青睐，台湾成衣大厂却遭员工爆料肺炎肆虐，公司拿他们的命开玩笑。协理他也被要求要去，他去纽约嘛，纽约现在不是封城吗？他就要去纽约做业务。他说现在这样子，疫情这么严重，他说可不可以他那边有好多业务，他说我们可不可以先回来台湾？他就不让，说你如果想回来，你就走。他说我是被迫自己写离职。我们独家访问到这位公司主管，他拒绝出差，怕生病，竟然被公司逼迫要签下自愿离职单。他想也知道，现在美国到处哪里都蛮危险，这个时候还叫我去大陆，我发神经了。另一个员工直接在卫福部脸书控诉，除了强迫疫区出差，还爆料总经理3月12号从美国出差回来，不戴口罩，一直咳嗽，还逼员工也不准戴。他上次开董事会的时候，就因为一直咳嗽，因为他刚回来嘛在开董事会的时候，好像被赶出来，他又不让我们戴口罩啊。如果你要咳没关系，我们戴口罩嘛，对不对？总经理3月12号回台，台湾在3月17号才把美国升级成3级警示，躲过居家检疫，却让员工心嘎嘎，不合理要求。北市劳动局认为被迫出差，恐怕已经触法。如果雇主没有办法提供充足的这些个人的防护的口罩或消毒用品，然后又要逼劳工去，那甚至有可能违反劳基法，劳工可以去主张14条终止契约的状况。我们当然是鼓励他们说如果说可以的话，你们就尽量出去嘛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他当事人不愿意出去的话，我们也不会说不会，尤其这个时间点，我们也不会勉强他。面对指控，公司全盘否认武汉肺炎影响企业生存，高层为了生意要员工到疫区冲锋陷阵，但攸关健康生命安全，公司的出差要求也引发争议。